嗨，李嘉诚兄弟。嗨。啊，自我介绍一下呗。我的名字是静伟。我叫李宗瑞。今天带来什么样的歌曲？龙溜溜。那你们长大要龙溜溜吗？要。不行。为什么跟刚回家一样？少年家怎样落地？咱拢是为着爱情来浪流连。我已经决定要做一个善良的歹仔，阮莫搁食酒袂搁干。一个善良的歹仔，